条件哦，采集时间、采集地点、采集者，对不对？还有采集编号都一样的。那这2张呢，就是什么 ？isotype。这2张就是同模式。那你说哪一张比较重要？不见得。这2个那个它阶级是一样的，和阶级一样。除非说你再从这里面再选一张，说哪一个比较重要，在这个有没有？所以就看哦，这一张是模式标本，这一张盖这个章哦，其他这只能盖什么 isotype 有没有？好，假如我在发表那个新种的时候哦，我指定这个是模式标本，可是我同时的引进这6张。我同时引证有没有引进这6张？那这一张就是模式标本，这2张就是什么？这个同模式，好、那一张就是全模式，这2张就是那个同模式。其他的哦，其他你看哦，你看极模式是什么意思？还有并模式，要搞清楚啊，老师那个同学听到。我们先看那个并模式。并模式哦，并模式哈，那个极模式的意思是，我都没有指定的时候，每一张都一样大，叫极模式。所以你要看并模式，并模式有2个哦，看那个并模式第5页的并模式，那个命名者在，如果有指定模式标本，你看老师的指定模式标本呢是那个真101C 哦是模式标本，是全模式，是全模式哦，只是它所引证的所有标本里面，除了全模式跟同模式之外，其他的都叫做并模式，这样知道吗？好，这是第一个，这样知道吗？钟兄知不知道？就这样，是不是很简单？好，这是第一个规定哦。假如我在发表的时候，我引进了6张标本，换多少哈？但是我有指定1张是全模式，就是 holotype， 我有指定哦，指定这张。那其他只要是它的采集时间、采集地点、采集者，还有采集编号4个哦，都一样，跟它一样的。那这2张就是同模式标本。那其他那些引证的那些呢？除了全模式跟同模式之外，其他都叫做并模式。但是也有例外啊。我们现在的命名法规是最近这50年比较好。可是之前100年以前那怎么办？那个我比较大牌，我都没有指定哦，就指定这2张，或是都没有指定的。那没有指定的，或是指定2张以上的，那些都叫做什么？极模式。所以极模式是国王爱人太多了，来不及那个指定那个皇后的，来不及指定皇后的，那只要都是一样。所以你看那个极模式是什么意思来？极模式有两个条件哦，来极模式在哪里？极模式在第5页最前面，你看哈。好，第一个情形是这样。命名人在发表时没有指定那个模式标本，没有指定它全模式，所以在它原始的矩阵里面，假如我这6张我都没有矩阵的话，那每一张都叫做极模式，这样知道吗？就是我没有指定，那我同时有引证这6张，那每一张都是那个极模式，都是一样的，是那个什么，那个阶级都一样，所以就太一大堆嘛，会吵架哈。再来哦，第二个情形，当我引证2份标本以上的，我这个引证，我都有指定哦。比方说，这个花比较漂亮，这个叶子比较多，这个有果实，所以我同时都引证2份以上的，那任何一份也都叫做极模式。这样同学清楚了吗？所以极模式它有2个条件下，它会形成这个，要么就是都没有选那个皇后，要么就全部都指那个什么2份以上都是指那个引证的，有没有？都是指定的，都是指定的。那这样的话都叫做极模式，那极模式的位阶是位在哪里？因为都没有指定啊，所以每个人都一样大啊，是不是？那并模式是不一样哦，并模式已经是有指
个引证了，因为引证了全模式，还有引证，还有那个同模式，所以它就变成第3个顺位，这样清楚了吗？所以这1、2、3、4要搞清楚哦。好，然后再讲一次哦，哈。好，再来，可以看那个并模式哈，并模式比较复杂一点，到目前不是很清楚的，请举手。觉得这个已经稍微有清楚的，请举手一下。可以了哈，好，那我们讲一些例外的哈，我们看一下哦，我们看那个并模式，我们看那并模式哦，并模式是说我在指定的时候，我在指定的时候有没有？我在发表的时候，我有指明哈，那个一个是全模式，那当然是有全模式的话，一定会同时形成那个同模式嘛，对不对？那其他的除了全模式跟同模式之外，全部都叫做那个什么那个并模式，哦，这是一种。另外一个就是说，假如我没有指定全模式，但是我有指定2份以上的，就是在集模式的第二个情形有没有？第2情形，这是我都有指定，可是我指定2份以上的，好，指定2份以上的。那这些指定的之外，比方说哈，我在发表的时候，我指定这个1、2、3、4。1、2、3、4哦，1、2、3、4、5好了，好5好了，好2份以上，好2份以上这3份嘛，好1、2、3、4、5，都是那个都是我引证的，但是我没有指定哪一个是全模式，那这些都是什么？这些都是什么？编号这些1、2、3、4、5都是什么？都是那个什么那个集模式，对不对？好，集模式之外的，可是我有引证的，那一个是什么？集模式之外的，好，集模式之外的，对不对？哈，那些对不对？哈，比方说我都没有指明啊，就是说啊，他们都是黄贵妃啊，都是黄贵妃，可是，对，只是黄贵妃有5个，那其他的是贵妃，那这个贵妃就跟他们阶级就不一样了。好，我没有指定是皇后，但是我指定了一大堆那个皇贵妃，有没有？好，可是皇贵妃是那个皇贵妃是皇后吗？不是哦，不是哦，好是这样哈，所以这个可以看那个并模式，并模式里面的第二条里面，它有讲了哈。假如我在指明我在发表新种的时候，我有引证哦，而且又指定那个命名模式，那2份以上，比方说1、2、3、4、5，好，我2份以上对不对？那这些，但是我没有指明哪一个是 holotype 都没有。那这里面的5份里面，任何1份都是集模式。那除了集模式之外的，我只是引证而已，但是我没有指定的，那这些就是并模式，这样同学知道吗？好，所以那个集模式跟那个并模式同时要搞清楚，这2个都是有2个情形。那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集模式。什么叫集模式？集体在一起，没有人分大小啊，没有分大小，就是大家一样大嘛。好，有2种情形，一个情形是都没有指定，但是我都有引证。好，指定跟引证不一样哦。指定是我有特别指定，都是皇帝的太太，对，皇帝的那个妃后嘛哦，但是我没有指定哪一个是皇后。那所有的人都那个妃后都是一样大，都是那个什么阶级都一样大。但是一旦我有指定的，那就不一样了，就有阶级的。啊，这个好。那还有一个就是我都有指定哦，他叫他是贵妃，但是都是贵妃，可是里面就是没有一个皇后。所以那个皇后的那个位阶非常重要，阶级非常重要，所以有没有选那个很重要哦。好，这是正常的哦，这正常的，所以1、2、3、4正常的。好，什么叫选模式？选模式只有在一种情形下叫选模式，就是皇后死掉了，皇后不见了，好，这个 holotype 不见了，那 holotype 不见了怎么办？那只好从哪里？皇后死掉以后从哪里？从皇贵妃哦，你不能从这边哦，你只能从哪里？从它的同模式先选，假如它没有同模式，它没有了，那你只能从哪里？从那个集模式。那一般是没有集模式，因为如果你没有全模式，如果你没有全模式，都全部都集模式嘛，对不对？好，所以集模式是说，假如我那个指定的，没有很简单嘛，就从里面再选就好了，所以很简单。好，那并模式哈，所以假如全模式没有，同模式也没有，集模式也没有，那你只能从并模式。看清楚了吗？好，所以这个要从这边哦，从这边哈。所以这个选模式很特别，选模式是当皇后不见了啊，还有一个是什么？还有一个就是那个标本遗失的，或者整个那个标本都烧掉了。
所以为什么我们的那个模式标本，我们在发表的时候哈，我们一定要会这个阶级，是先一个全模式，再一是其他同模式，再一个是那个什么那个并模式。那这些标本哦，尽可能不要放在同一个页那个标本馆。假如我这个是放在中兴大学，你希望这个放在科博馆，这个放在那个特生中心，这个放在台大，这个放在中学院，这个放在那个什么大学，我都放。那为什么？假如我们这边没有的话，我们还可以找其他的。那假如万一全部放在同一个那个标本，结果是那个最怕是火灾嘛，烧掉都没有了。所以我们一个就是尽可能把这些模式标本都阶级排清楚之后，然后各地方放，不要放在同一个地方。那就不会，但是往往会出现就是过去没有这么想嘛，过去这个模式标准就你要看什么东西，一个标本馆的那个伟大哈，就是说它收集的模式标准多不多？假如全世界有30万种，里面有不要说10万种啦，只要有1万种的那模式标本都是在我这边，那你一定要来看的，对不对？所以你看台大的那标本馆为什么要去看？不得不啊，因为它从日据时代就有了，而且时间会非常那个很久。那我们中兴大学大概有几个特色。每个标本都有一个特色，像我们中兴大学标本是，因为过去的老师像做樟科的，所以全台湾的樟科植物收集最多，应该是我们中兴大学。那未来姜科植物月桃老师可能收集特别多，那你们要看姜科就老师可以这样，老师对。好，那这个就是选模式选模式，所以老师讲一下什么叫选模式？看第5页。所谓选模式是这样命名人在于发表时没有指定全模式，我没有指定全模式的，那你这里面有一个假如我没有指定全模式，那我必须从哪里？从集模式里面，第3个集模式里面，选一个比较好的当那个全模式。那为什么呢？自从那个1958年就有规定1958年之后它有一个规定，看第11页，来看第11页第4行。第11页的第2段第1行第11页，老师念了他说第11页繁体11页自从1958年1月1号之后发表了科或科以下的分类取名称一定要指定命名模式那如果不是没有指定的话，就不视为正当名。就是说你一定要指定它命名模式。所以假如你1958年之前的话，你都是在让第3个那个集模式的话，那假如你在做这个分类，像我在做那个姜科的分类，那我就从里面选一个假如说那个什么月桃好了，那我就从里面选一个当成什么那个选模式所以注意听这个就是1958年1958年。那我们翻过来回来第5页我们看一下第5页。当命名人拟发表时没有指定全模式，或者是指定的全模式遗失了、有损坏了，那我们从原始的引证标本里面包括同模式集模式并模式里面选出来的，那代替全模式的，我们称为选模式。所以这边有分类阶级没有？当你没有全模式的时候，当你没有指定全模式的时候，那你要从集模式里面找一个全模式。